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话题，可能会彻底颠覆你对传统养生的认知。这些年来，我见过太多人，他们追求所谓的名贵补品，人参、燕窝、冬虫夏草，吃得不亦乐乎。结果呢，身体反而越来越虚，小毛病不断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我们对健康的理解一直都错了方向吗？其实，有时候真正的智慧就藏在最平凡的食材之中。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秘方，它简单到你可能不相信，但它的功效却远超你想象，甚至比那些昂贵的人参，对某些体质而言还要来得更直接、更根本。这个秘方就是蜂蜜加一物煮水。究竟是哪一物能有如此奇效？这一物是什么呢？它就是我们厨房里最常见却又最被低估的药——食同源之宝生姜。你或许会问，生姜这不是炒菜用的吗？它能有什么了不起的功效？嘿，这你就有所不知了。我们老祖宗的智慧远比我们想象的深邃。生姜其貌不扬，却是我们身体的阳气大使，是驱寒祛湿的急先锋。你看现代人的生活方式多数都犯了一个大忌，那就是寒，吃冰冷的食物，喝冰镇的饮料，吹冷气，熬夜，久坐不动，这些都在一点一滴的耗损我们身体的阳气，让寒气一步步侵蚀我们的脏腑。阳气一虚，身体的各种问题就接踵而来，手脚冰冷，疲倦乏力，消化不良，关节酸痛，女性宫寒，甚至许多慢性炎症都与体内的寒湿脱不了关系。你以为人参能解决所有问题吗？不，如果体内寒湿没有去除，你吃再多的人参，就像在一个冰冷的炉灶里添柴，柴火再好也点不燃，甚至会把寒气闷在里面，越补越糟糕。所以我们首先要做的不是盲目的补，而是要温和化，而生姜正是温化的绝佳选择。它的辛温之性能温中散寒，暖胃之后发汗解表。简而言之，它能像一把火，点燃我们身体这个快要熄灭的炉灶，驱散盘踞在体内的寒气，让身体重新焕发活力。它能促进血液循环，加速新陈代谢，让那些停滞的凝固的东西重新流动起来。我们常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夏天人体阳气在外，内里反而容易受寒，吃点姜就能把体内的寒气逼出来。那么蜂蜜呢？蜂蜜甘甜入脾，入脾胃恶经，能补中益气，润燥止痛解毒。它就像一位温柔的滋养者，为我们疲惫的脏腑提供能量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的甘味能调和生姜的辛辣，使其性味平和，既能发挥生姜的温阳功效，又不会过伤燥烈，损伤阴经。这两者一辛一甘，一温一润，相得益彰，搭配起来简直是天作之合。当生姜的辛温与蜂蜜的甘润结合，煮成一杯温热的水，每天清晨空腹饮用，它的功效就不是简单的1+1等于2了，而是乘法级的提升。这杯水能够温暖我们的中焦，也就是脾胃。脾胃是我们身体的后天之本，气血生化之源。脾胃一暖，运化功能恢复，身体的气血生发自然旺盛，阳气得到充足的补充。这就是我常说的扶阳固本。什么是固本？就是把我们身体的根基打牢，脾胃强健，气血充足，阳气充沛，这样身体才能真正的强壮起来，抵抗外邪，治愈疾病。我们来看看它究竟能解决哪些常见的却又令人困扰的问题。首先是炎症，很多人长期受慢性炎症的困扰，比如关节炎、肠胃炎、呼吸道炎症等等。从我的角度来看，许多炎症的根源往往是体内有寒湿，导致气血运行不畅，垃圾堆积，久而久之就郁而化热，形成炎症。这一杯蜂蜜生姜水，它的温热之性能够驱散寒湿，温通经络，改善局部循环，气血通畅了，垃圾自然被清理了，炎症也就失去了滋生的土壤。这不是直接去压制炎症，而是从根源上清理环境，恢复身体的治愈能力。我见过一个病人，年轻时爱吃生冷，常年关节疼痛，天气一变就发作，
吃了无数止痛药，效果甚微。后来我建议他每日饮用此方，坚持2个月，他的关节疼痛竟然明显减轻，连带助他的胃口都好了许多，手脚也不再冰凉。这就是釜底抽薪，从根本上解决问题。其次是咳嗽，咳嗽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症状，但你可知道咳嗽也分很多种，有寒咳、热咳、燥咳、湿咳，而现代人尤其是儿童和老人，很多都是寒咳或者湿咳，表现为痰多、清晰、白色，或夜间咳嗽加重，喉咙不痒，但就是咳个不停。这往往是因为肺受了寒或脾胃功能不好，产生湿气，上犯山肺。生姜辛温，能温肺散寒，化痰止咳；蜂蜜润肺，能滋润前兆的喉咙，同时其解毒之性也能辅助清理肺部杂质。这两者结合，对寒湿引起的咳嗽效果立竿见影。我曾有个学生，每到换季就咳嗽不止，尤其早上起来更甚，说话都费劲。我教他这个方子，他试了3天，咳嗽明显减轻，痰也少了，晚上睡得安稳多了。他说感觉肺部都暖和起来了，这就是寒气被驱散的表现。第三，也是很多人面临的痛点，失眠。现在社会压力大，很多人晚上翻来覆去睡不住，或者即使睡住了也容易醒，醒来后又很难再次入睡。这就是我们中医说的胃不和则卧不安。脾胃是气机升降的枢纽，如果中焦有寒有湿，脾胃功能失调，气机就无法顺畅升降，清阳不能上升，浊阴不能下降，心神不宁，自然就难以入睡。这杯蜂蜜生姜水温暖中焦，健运脾胃，让气机通畅，身体的阴阳平衡了，心神自然就安宁了，睡眠品质也就能够得到改善。很多失眠的人表面上是精神问题，实际上根子在脾胃，脾胃不好，气血不足，心神就失养，自然睡不好。一杯温热的姜糖水不仅能温暖你的胃，也能温暖你的心，让你的身心都得到放松。我有一位老友，因工作压力大，常年失眠，晚上都要靠安眠药才能入睡。我劝他尝试这个方法，起初他不信，觉得这么简单的东西怎么可能治失眠，但我说不妨一试，无妨。结果他坚持了不到1周，竟然感觉晚上比以往容易入睡了，而且半夜醒来的次数也少了。他说感觉胃里暖暖的，很舒服，心也静下来了，这就是调理脾胃、安和脏腑的效果。说到这里，很多人可能会问，你不是说比人参还强吗？这话可不是随口说，说人参固然是名贵补品，大补元气，但人参性味偏凶温燥，对送体内有实热、湿热、阴虚火旺的人，或是体内有郁结、有淤堵的人来说，非但不能补益，反而可能火上浇油，加重病情，甚至引发流鼻血、口乾、舌燥、上火、便秘等问题。这就像你的家里水管堵塞了，你却往水龙头里加压，结果只会把堵塞的地方冲得更厉害，甚至爆裂。而蜂蜜生姜水呢，它贵在一个平字、一个清字、一个通字，它不是强行塞给你能量，而是温柔的循序渐进的清理你体内的垃圾，疏通你堵塞的经络，点燃你身体这个快要熄灭的炉灶。当你的炉灶烧旺了，你自己就能产生源源不断的能量，这才是真正的扶阳固本。它就像一位高明的医生，不是直接给你药，而是帮助你的身体恢复治愈能力，让你的身体自己去治病。对生密生大人普遍存在的脾胃虚寒、湿气重、阳气不足的体质来说，蜂蜜生姜水比人参更具针对性，也更安全有效。它不是猛药，而是细水长流的滋养，从根本上改善你的体质。那么这个简单的秘方具体要怎么做呢？其实非常简单，你只需要准备新鲜的生姜1块，大约拇指大小，清洗前净，注意不要去皮，因为姜皮与姜肉一寒一热，不去皮能更好的平衡其药性。将生姜切成薄片或细丝，然后将姜片放入锅中，加入大约500毫升的清水，煮沸后转小火，再煮个5到10分钟，让生姜的药性充分释放出来。煮好后将姜水滤出，待温度降至50度左右，也就是不烫口但仍温热的时候，加入1到2勺的纯蜂蜜，搅拌均匀即可饮用。记住这里有几个关键点：一是生姜不要去皮；
2是煮的时间不宜过长，让姜的辛散之性得以保留。3是加入蜂蜜时，水温不宜过高，以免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和活性酶。4是最好选用天然的纯蜂蜜，功效更佳。每天清晨空腹喝1杯。为什么要空腹？因为此时肠胃吸收能力最强，药性能够最直接的作用伤脾胃，温暖中焦，启动全身的阳气。你喝下去后，会感觉胃部暖暖的，甚至全身都会微微发热，这就是阳气升腾的表现。你可能会问，我没有这些症状，可以喝吗？当然可以。这杯蜂蜜生姜水不仅能治疗这些问题，更重要的是，它有很好的预防和保健作用。它可以作为日常养生的一个好习惯，帮助你保持脾胃的温暖和健康，增强抵抗力，预防感冒，改善体质。尤其是在寒冷的季节，或者当你感觉身体有点发冷、疲倦的时候，喝上一杯，立马就能感觉到一股暖流传遍全身，精神为之一振。这就是中医里治胃病。治胃病的思想，防患气未然。当然，任何养生方法贵在坚持，3天内彻底消失，是针对许多症状的快速改善，但要彻底调理好体质，绝非一朝一夕之功。你需要将它融入你的生活，持之以恒。同时，我也要提醒大家，虽然此方温和，但如果本身体质偏热或者有特殊疾病，还是需要寻专业人士的意见。但对于绝大多数有脾胃虚寒、阳气不足困扰的人群来说，这绝对是一个值得尝试的宝藏秘方。我常常感叹，我们老祖宗留下了太多宝贵的智慧，却被现代人遗忘或轻视。健康不是追求短暂的刺激和表面的光鲜，而是回归自然，顺应身体的节律。从根本上调理，就像这杯简单的蜂蜜生姜水，它没有华丽的外表，没有昂贵的价格，却蕴含住最深刻的养生哲理。它教会我们，有时候真正的力量就藏在最平凡的事物之中。用心去感受，用身体去验证，你就会发现，健康的秘密其实一直都在你身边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觉得视频内容有价值，还请给点个订阅，点个赞，分享给你的好友和家人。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愿大家都能掌握这份古老的智慧，拥有一个健康、充满活力的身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